究竟军舰上的军医在问诊的时候有没有疏失？疫情指挥中心表示，撇除嗅味觉丧失等情形，其他的症状像是发烧、咳嗽、流鼻水等等，这跟普通的感冒很相似。在军舰上，如果没有做快筛或者是核酸检测，要直接的判断是有一定的难度。陈时中他也以自己常常咳嗽来举例，他觉得自己没有咳嗽，在跟医师陈述的时候就不会特别提到这个症状，这也会影响到医师判断。磐石舰群聚感染确诊案例持续增加，当初军舰上的军医问诊时究竟有没有疏失？疫情指挥中心提出几个关键点。比较特异的当然就是嗅味觉，不然其他的都确实是很困难去在直接看病人当中做任何的鉴别诊断。撇除嗅味觉丧失，像是轻微发烧、咳嗽、流鼻水等症状，其实和普通感冒很相似。陈时中还举例，现在每天平均有15万人次是因为感冒而就医，经过通报扩大筛检，才搜出5万多名疑似病例，要因此揪出确诊个案，仿佛大海捞针。以国内目前55例本土个案来说，他们多是确诊者的密切接触对象，也不是从扩大筛检的条件中被找到。在军舰上，如果没有做快筛或是核酸检测，要直接判断有一定的难度。就好像你问我，就是说你前2天有没有咳嗽？我说没有，但是你说在电视上就看到我有咳，这些都是非常的专业跟经验才能够累积这而成的。另外还有确诊官兵自述头晕，难道这也成了症状警讯吗？晕船的那一群人当中，刚好有几个人得到感染，你不能说头晕就是这个新冠病毒的表现之一。面对新兴疾病，还有很多未知讯息，指挥中心期盼对病毒有更深一层的认识，也作为未来防疫政策的关键。记者综合报道。